全民雅达最酷西路卡的粉红魔动步枪。嗨，我是西路卡，全民雅达最酷的机甲炮弹专家。今天就让我来跟你们说说我的得意之作——粉红魔动步枪。想要尝试在塔外就能轰炸防御塔的爽感吗？只要找个安全的位置，架起攻城炮，轰轰轰！送上全艾森诺超远射程的七颗炮弹，看谁还敢守塔！再来，苏友的视野装置，我的机甲怎么能少？只要在我布下雷井的地方，就能够被我看得一清二楚。除此之外，我还加了超强的破防机制、自身护盾保护装置，踩到的敌人还会被缓速，被突袭的时候也可以拿来当手榴弹，直接往人家脸上丢，来个正面轰炸。最后，别担心穿上机甲就会行动不便，只要启动机甲战靴喷射，就能大大提升跑速以及伤害，帅吧？兄弟们，快跟老娘一起用粉红活动步枪轰炸传说！